今天咱们吃猪头肉，哇塞，特别的肥，特别的腻。吃之前呢，先喝一杯这个。不管吃的多油多腻都不怕啊，开始吃。嗯，别看它这么油这么腻，越吃越苗条啊。来一口大蒜。嗯，红着大肘子啊，干就完了啊，先吐了个肘子皮。嗯，老香了啊。红着大肘子啊，干就完了。柴骨，嘿，真烂乎。咱们先瞄瞄肘子皮啊。嗯。嗯，老香了啊。红烧排骨，吃了快20斤了，开始吃。嗯，好吃。
真是老妈炖的大骨头真香。吃点肥的。太香了。好的，干就完了。香。吃肉肉啦，跟我这样吃，身材越吃越好。加一块肉，哇塞，太香了！再抹点辣椒酱，这个是秘制的。太香了。咱们今天吃盘龙五花肉，吃之前呢，先喝一杯这个。不管你吃的多肥多腻都不怕啊，越吃越苗条。我本人已经苗条了17了，开吃。特别的 Q 弹。好吃吧？来一口大蒜。好吃。这肥肉真好吃，再来一块，Q 弹。
啥也不说啊，干就完了。吃饭啦！这么肥的大猪蹄儿，越吃越苗条。虎皮蛋肘子啊，干就完了，来料汁。猪蹄包饭，完了，感情完了，就算再高的山。
捞个猪皮卷，还是先喝它，喝了它再油再腻都不怕啊，越吃越苗条，跟我一样，开捞。嗯，放点醋，嗯，蘸点醋真好吃。来个蒜。